卫生股长是谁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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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好，金牛一直是说我们在场，然后底下都。有啊，来，好，你要画一下。下一次你必须要擦黑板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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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
好，没关系。来，什么是外星？外星外面在闪烁的星星，是吗？不是，什么叫做外星？什么叫做外星？就是在圆圈外面，在三角形的外面，对不对？在三角形外面的圆的圆心。Yes。什么叫做在三角形的外面的圆的圆心？那个圆可以通过那三角形的。好，对，所以外星是。外星是这个三角形，这个圆的圆心吗？不是，要通过那三个点。所以你画的那个圆必须要可以通过这三个点。所以你要画的圆要通过这三个点的那一个圆心。的那一个圆心 ，Hello， 看我这里。可以画通过三个点的这个圆叫做什么名字？内圆。等一下，对三角形来讲，对三角形来讲，那个圆在外面，对不对？所以外面接住这三个点，所以叫做外接，叫做外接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刚刚画了这个，当然不对了，我把它擦掉。所以外星是一个专有名词，是针对外接圆来讲。好，然后这个星我们就叫做外星。来看我这里哦，既然它可以叫做外星，代表什么意思？等一下哦。哎，我们当初怎么得到外星的？来，三角形怎么得到外星？同学，它有特异功能。看我这里。你随便一个三角形，你怎么把那个外星找出来？三个点连接起，找他们的圆心，找他们的圆心。等一下，找圆心，对啊，怎么找圆心？中间那条线的中间。来，同学，来，没。两条的圆心线。你们听得懂他在讲什么的，请举手。放下，你听得懂吗？好，所以 A、B、C。只要找两条的圆心线就好，对不对？嗯。所以我这边找，那圆心线要怎么找？中间。找中间。差不多是。找中间，然后呢？要垂直，所以这条叫中垂线，对不对？对。这条中垂线叫做 AB 线段的中垂线，把 AC 了。AC 的中垂线刚好这里哦。所以这一条是 AC 的圆心线，对不对？然后再一条就好了嘛，对不对？那再一条你要选 BC 还是要选 AB？来看我这里哦，再一条圆心线就好了嘛，对不对？请问一下，你要选 BC 的圆心线还是要选 AB 的圆心线？都可以。那是为了保持关系。等一下，你觉得选来这一条是 AC 圆心线，对不对？那我要找外星，必须要这一条圆心线，对不对？这一条圆心线，请问一下，你会画 AB 的还是要画 BC 的，还是都可以？都可以。所以如果我选 AB 的，那我就会选 AB 的圆 AB 的中间，它的中间刚好在大概在这里，然后再垂直，所以这个点就刚好就是，等一下，所以刚好在边上，刚好在边上代表这时候的这个角几度？90，代表这时候的角是90度。来，同学看我这里，Hello， 看，90。
绝对不会等到。来，同学，眼睛看我这里。Hello。喂。那个，看我这里，眼睛看我这里。刚刚我不小心画了一个直角三角形，所以我要，我要找他们两个的中心的话，刚好就在这里。他们两个的中间刚好在这里，然后再画垂直线，就他们两个的焦点就刚好在这里。就刚好在这里，好，所以这个星就叫做外星，因为它叫做外星的意思是说我可以画一个圆，对不对？那我可以画一个圆，代表这个是 AC 的圆心线是什么意思呢？我的圆心插在这里，看好这里哦。我的圆心插在这里，我的圆心插在这里的话，我可以通过 A， 也可以同时通过横线的。我没有画准啊，假装它是准的。我没有画准，我刚刚显得有问题。好，我故意偏掉了，我这边偏掉了。好，如果它是准的，它应该可以通过它，也可以通过它，对不对？这样才可以叫做圆心线嘛，代表刚刚那条圆心线画的不太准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。红色的是 AB 的圆心线的话，那它应该要通过它，通过它的时候也要可以通过它，对不对？那就会变成这样哦。注意看哦，我通过它也通过它，因为它是在白色线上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也在红色线上，所以我也可以通过它，对不对？所以也就是说，我这个圆心会是 ABC 的圆心，对不对？也就是说，既然它是 ABC 的圆心，所以我这样摆的时候它都会通过。那这样摆的时候都会通过的意思是什么呢？对，所以外星有一个很重要的特点，就是都一样。这三条灯都会怎样？会赶快。然后这个是直角三角形的啊，如果是比直角大一点，这样超过90度的就会变钝角，对不对？也外星的，李德伟。也外星的，李德伟。Hello， 想办法让自己专心一点好不好？想办法让自己专心一点。请问它的外星会在哪里？因为它还是圆心线的焦点嘛，对不对？就是一点条两个平分哦。啊！我们要找圆心线一样是吧？我们要找外星一样是两条圆心线的焦点，对不对？两条圆心线的焦点就好。但是那一条是平分，就是平分等平等的条，是外星。好，你的意思说平分就会是半径？好，不一样。再调一下，大概在这里，还是不太准，大概在中间。好，这样差不多。好，中间大概在这里。这个点是外星吗？它是不是外星？它跟另外一个点的。等一下，这个点是这两个点的外星，不，这个点是这两个点的圆心，是啊，对不对？可它会是第三个点的圆心吗？不是啊，距离不会，很明显嘛，对不对？你很明显是它的圆心，也是它的圆心，可是不是它的圆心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所以你只找终点是不够的，只找终点可以是在这种的时候可以，对不对？所以在这种的时候不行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要怎么找出它的圆心线呢？所以我就。找两条边，对不对？随便找两条边画圆心线，对不对？知道我在讲什么吗 ？Hello， 那个，抱歉，你的名字我记不起来。建龙。所以 AB 的圆心线先找中间，然后再垂直，对不对 ？BACAC 的圆心线找中间，然后再垂直，你很明显会看得到它的外心跑到哪里去了。他一定要下来了嘛，对不对？那个，你没有在听课呢？有几个同学没有在听课？
然后我每次都因为你们停下来，你们不会觉得你很对不起我吗？一二三，你们三个，点一下人，陈俊廷没了，陈俊廷前面那个黄凯杰，黄俊伟，还有陈建龙，你们常常没有看我这里，我常常因为你们要停下来，麻烦你们要求自己要上课要专心，可不可以？好，来看我这里 ，Hello， 那个志斌，这个我们上次看过，它是圆心线，看我这里，下面这边把它连起来，就会一个三角形，对不对？来，同学，你们看好这里。有看到？怎么那么难弄断？好，好，来看，没关系，来看我这边，你有没有看到有一个三角形？这个三角形是不是有两条圆心线？那个志斌看我这里，来，所有人麻烦你们上课不断的要让我请你们看我这里，可不可以请你们要求自己上课专心一点？好不好？那个志斌，你手上写的东西收起来。来，你有看到一个三角形，一个是上面两根棒子，然后这边有一个红色的橡皮筋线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有看到一个三角形，有看到吗？有。我把它拉开的时候，你看到圆心线焦点到外面去了嘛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我上面那个我这样开合的时候，上面那个角度是不是会变大变小？对。对不对？我这样是根本没有三角形，对不对？当我只要稍微角度变小，刚刚是180嘛，对不对？角度变小就交到了嘛，对不对？那个角度是不是现在是比180度再小一点而已，对不对？这时候的心是不是在外面？但它渐渐的那个心就会跑上来，有看到吗？当我上面那个角变小的时候，对不对？角度越小，角度越小，它就会越往上面，对不对？角度越大，我越开，它就往外嘛，对不对？我这样就往上嘛，所以上面那个角度会影响，对不对？所以上面那个角度如果这时候是刚刚好，来，我上次有跟你们讲过，这时候是不是刚刚好直角的时候？上面那个角是直角，对不对？直角的时候，外心刚好在边上，刚好在红色的边上。看我这里，所有人，麻烦你看我这里，我在这里操作给你看，你要看我这里。当这样子的时候，外心在外面，对不对？当这样子的时候，上面那个角是90度的时候，它会刚刚好碰在红色边上。当上面那个角比90度再小一点的时候，它会上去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有三种情况，有三种情况，哪三种？有三种情况，一个是心在里面，一个心在边上，一个心在外面，对不对？一个是没有心，没有心是因为它根本也不是三角形的嘛，对不对？如果我们对三角形来讲，会有三种情况，对不对？请你把这三种情况画在笔记本上。再画一次，等一下，你们知道你们要画什么吗？就一个简单的，就一个大于90度，一个小的对，大于90度的时候，他的心会在外面；刚好等于90度的时候，他的心会在边上；小于90度的时候，他的心会在里面。来，你上来画，心在外面的，你上来画。刚刚说画过的还有谁？你上来画，心在上面的。是在
心刚好在边上的时候，刚好在边上的时候，还有谁说话过的？没有人说，然后他们两个而已。他一两个共两。你们上，你们两个上来画出三种的。各画各的，好的，你画他，你画你的，你画你的。我要你们重，我不是要你们做重复的事情呢、啊，我只是要你们，我只要再确认一次，你们是不是真的懂？你不知道要画什么，对不对？跟上次有没有俩没有关系呢？你再看我，不知道要画什么的，看我这里。好，不要再讲那些话，好不好？你有看到这边有三角形吗？你有看到吗？你知道这条是圆心线吗？知道。知道吗？你知道吗？确定知道我才可以继续往下讲哦。这条是圆心线是什么意思？什么叫做它是圆心线？我讲圆心线是什么意思？我说这条是圆心线是什么意思？在上面的每一个点都是圆心，什么叫做上面的每一个点都是圆心？什么叫做都可以连到？上面的每一个点都可以当圆心，什么叫做上面的每一个点都可以当圆心？对这两个点来讲都可以当圆心。我通过它，我压在这上面，我通过它的时候也会通过它。我可以画一个圆，圆心压在这里的时候，我可以画圆，通过它也可以通过它。只要你的点在这上面，我都可以当圆心。圆可以大可以小。我只要通过你，我就会通过他，所以他们两个共同的圆心。你听我的讲啥吗？你有在上课无啦？啊，有一种是平啊个。啊，老师是讲画出三。你要画出三种，你们两个都要画出三种，然后分开分开画。没关系，Hello， 不要去说别人不好，好不好？我们要用帮助别人的方式讲话。好，也不要去说别人怎么样。你们偶尔会不专心，这是正常的。来看我这里，这是一个三角形嘛，对不对？你有看到嘛，对不对？这边有两条圆心线嘛，一个是黄色的圆心线，一个是红色的圆心线，对不对？那交汇的那个点不就是三个点的圆心线了吗？你掌握的功效吗？什么叫做三个点的圆心线？我把圆心压在那个点上，我就可以通过它，通过它，通过它。对啊。对不对？可是我会因为三角形不一样，圆心的位置不一样。不会。我说画大概的哦。我会因为三角形，我三角形不是在改变吗？我在改变什么？我在改变他们之间的角度嘛。我在改变红色的线的距离嘛。对不对？红色线的距离在改变的时候，我上面的角度又跟着改变，对不对？我拉到越长，角度越大嘛。只拉到极端的时候，根本没有三角形呢、啊。可是我现在想要研究的是三角形。这种时候心在外面，对不对？这种时候呢，心刚好在上面，上面那个角度刚好九十度，小于九十度的时候，在里面。同学，你们注意看我这里哦。所有人先看我这里，所有人先看我这里，所有人麻烦你全部都看我这里。其实画不是重点了、啊，画我只是要确定你们会不会，你们能不能画得对。你如果你画得对，就代表你懂。但是上一次你们几乎都没有画对，我才会叫你们再画一次。上一次来看我这里，来，不好意思，你首先放下，来，你们两个先回坐，先回坐一下，谢谢。麻烦你们先全部的看我这里。这样子没有三角形，对不对？有分出来。我这样就会有三角形的嘛，所以心就开始出来了嘛，对不对？有三角形才有所谓的外心嘛，对不对？有外心之后开始来，注意看喽。接下来这个时候是不是刚好九十度？接下来心是跑到里面去了，我再注意弄哦，你再注意看哦，我还在弄哦。等一下，我先让他出去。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猜得到我现在在干嘛。越说越。注意看哦，我现在注意看我这里，注意看我这里，来，所有人看我这里，麻烦你来那个信中看我这里，来看我这里哦。现在心是不是在里面了？对。注意看了，我现在心在里面哦。对。又要跑出去外面。
即将又要跑出去了。这个时候，一二三四，他是不是刚好对？哪里是直角？那个叉叉那个。我的右手讲得好，我的右手那边是直角哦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再继续下去，他是不是出去了？为什么出去了？因为我右手这个脚是不是超过90度了，所以它出去了，有看到吗？有。所以什么叫做大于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注意看哦。这一种时候，这一种时候是上面那个脚大于90度，对不对？这两个脚都小于90度哦。掌握了公式吗？颠管贴大于90度而已，所以心在外面哦。在这个时候，上面那个脚是90度，所以他的心刚好在上面，对不对？这样子的时候是什么时候？三个角都比90度小，有看到吗？但是我如果继续让它变形，这个角有机会变90度，对不对？所以当它变90度的时候，心又在上面了。所以我的意思是说，你把它要画在里面。我们来检查一下它们的图形，这个图形的画法对吗？来看好黑板，看好黑板哦。俊伟，你听不懂我在讲什么吗？因为你又低头了。看好这边，来，所有人看好这里，我们检查他们画的图就好。因为你们说你们画过了，你们就是不想要再画，所以我就请你们画黑板，跟你们讲你们错在哪里。来看好这里，这个图对吗？错在哪里？没有。这个的角度应该要怎样？大于九十，它有大于九十吗？我们来检查一下，它有大于九十吗？这个是九十度的嘛？全部盖掉了，有看到吗？所以它比90度还要小，比90度还要小的这个能，够画在外面吗？它那个图的时候，它两边不一样长了。它应该要画在它交叉，应该交叉在哪里？同学，三角形是这样，然后它的角度就刚好90度，对不对？来，以它画的图，我检查到它刚好90度，所以请问一下，这个点应该刚好在哪里？要刚好在线上。老师不是，你看他，那条线，刚好就是我那个对。对，因为他的线基本上他这个也没有在中间了。对啊。了解在讲什么吗？但是没有关系，看好这里，我只是请你们大概画，我没有要你们画得很准，但是你们也不能太夸张。这是一个直，因为这里是直角，所以你这个点应该在上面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这个是错的，这个呢？错的，小于九十。它已经小于九十度了，对不对？很明显，小比九十度还要小了。比九十度还要小的话，这个点不能交在点上，对不对？它应该交在哪里？那个里面。哎，等一下，我检查它对吗？不对。我检查它就可以说这个角要放哪里了吗？对。这个点，我确定它不是直角，我就知道它画的位置错了，对不对？我知道它小于九十度之后，我就可以确定这个要画在哪里了吗？我刚刚这样，上面小于九十度之后，我就可以确定它的焦点在里面了吗？要检查几个角？要检查三个角。你如果想要注意看哦。这种时候在里面，对不对？什么时候会在里面？小于90。什么东西小于90？三个都要。只有等一下，看我这里哦。只有一个可以吗？你有没有看到他是这样就跑出去了？对不对？是一起动的。对不对？所以并不是只看一个角，对不对？你想要在里面，如果你想要在里面，你三个角都要检查，对不对？咱有六公箱吗？三个角都要比九十度还要小，你才会在里面啊，不然你就会另外上面那个角变小，可是另外那个角变大了，心跑到外面去了，也可以跑在上面，对不对？掌握了公式吗？请你们每一个人画一个正确的图。好了，我看你们谁可以画的对，三个图都要对哦。在哪里？是，那如果是大于，切，可以的呢。是，好，你画的很好。你的呢？我也要呗。那如果是大于，什么东西大于？那个角要
要花在圆外要大于阿塞罗角都大于。有机会三个角都大吗？不可能啊。对。你有没有发现，刚刚我们那个三角形，一个角在变小的时候，有角会变大。只有上面那个点它的时候。你看啊，本来是这么，上面那个角本来很大，对不对？当上面那个角在变，当上面那个角在变小的时候，事实上下面那两个角一直在变大呢。上面那个在变小的时候，下面这两个角在变大，不是吗？对，对，对，然后，同学，我顺便跟你们讲这个东西，来看我这里哦，抱歉。来，同学，麻烦你们看一下我这里，本来这样子。我们说它是180度嘛，对不对？我一弯上去之后，上面那个180度是减少了，减少了角跑到哪里去？注意看哦，来，所有人看我这里，所有人看我这里。其实很多东西都很简单，你要不要听而已。看我这里，现在是180度，从我这个点绕到那个点是180度嘛，对不对？我这样转过去，这样是180度嘛。从我这一头绕过去，这样是180度嘛，对不对？我一打弯之后，喂，上面那个角。不再是180度了，本来是180，我一打弯是不是小180了？少掉了角跑到哪里去了？两侧跑到哪里去了？再一次哦，看我这里哦，本来这样是180度不是吗？我一打弯，上面那个角是变小了，少掉了角跑到哪里去了？两侧。你的两侧指的是哪里？左右手摸的地方，有看到吗？来，所有人麻烦你看我这里，信中看我这里，本来是180度。一打弯之后，不可能度数突然不见啊！本来这样，本来我这边是不是零度？这边也是零度，有看到吗？左右目前是不是都是零度？左右目前都是零度哦。目前红色线跟黄色线夹的是零度哦，可是黄的跟蓝的夹起来是180哦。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你来帮我一下，你帮我压着，你跟我做一样的动作，只是你帮我压这里，要压到橡皮筋哦。然后这里要压到，好，然后你要面对他们转过来，没有了，很好，好拉平，先拉平，好拉平，现在目前的这个样子，来，同学麻烦你们看我这里，现在目前的样子，红色跟这个夹角是零度，蓝线跟红线也是零度，可是从黄的绕蓝的要绕180，对不对？从黄的绕到蓝的，以这个为核心，这个绕过来180。可是我一旦一打弯之后，180不见了，变小了，这里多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少掉的角度跑到这里来了。它越打弯，上面的角度越小，下面的角度越大。这在讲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这三个角，一个在减少的时候，另外两个在增加，也就是说，互补成几度？180度。三角形内角和是180，不管它是什么样子，因为从180开始，上面角度变小的时候，A 开越来越大，A 开越来越大，它们是互补的关系。所以三角形不管你是什么形状，三个加起来是180。当你这个角小到越来越小的时候，它的角度就越来越大，它其实也在变大。你小我大，我小你大。所以补来补去，我们就是补成180。所以，来，先请问一下，目前这个三角形，看我这里哦 ，Hello。这种时候是最特别的时候，直角三角形，对不对？来，同学看我这里，这种时候最特别，这个是直角三角形，全部加起来是180，对不对？对。这个是90度，所以这两个是不是这两个加起来是不是90度？哎，不一定会是45哦。会45吗？以我目前的图形来讲，你可以说它是45度吗？目前要等压。对，要等压它才会对称，才会平分，对不对？虽然显然现在目前这两个角度不会一样，可是这两个加起来会90度，对不对？对啊。那代表这两个加起来要90度，对了，代表这两个角是都小于90度。对啊。只有这个刚好90而已嘛。对啊。所以它的那个外心会在这里嘛，对不对？刚好。它如果角度变小的时候，哎，
这个时候，这个时候，这个小九十度，这个小九十度，这个也小九十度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时候外心在里面。可是它如果更小的时候，更小的时候，小到这里刚好直角的时候，外心跑到这里来了，对不对？当它又更小的时候，跑出去了，跑出去了，这时候变什么？钝角。可是这两个角还是小九十度哦，知道我在说什么？谢谢。有一种三角形，我们称为钝角三角形。你现在画的图很简单，你必须要画出三种图，一个叫做钝角三角形，一个叫做直角三角形，一个叫做锐角三角形。锐角三角形你在画的时候，它必须要三个角都比九十度还小，它的心才会在里面，懂吗？来，你画好的我看，你的 OK 了。然后麻烦你们把名称写出来，你画的非常好。来，请你把名称写上去，钝角三角形外心在外面，对不对？直角三角形外心在哪里？然后锐角三，请把名称写上去，有三种三角形名称要上去，来，名称要上去哦，名称都补一下，来，名称都补一下，画得非常好。要画一个超过九十度的，刚好九十度的，小于九十度的。你画在哪里？我看一下。那个信中是一直在那个画一个很漂亮的图了。你会画歪掉是因为它有点松。对，很简单。你有没有纸张？随便一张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其实很容易。对，他我平常用会用回纹针的，回纹针我就不用用纸张了。就是他只要卡进去，他就会紧。其实你不用买。我中场会从这边塞了。对，他也所以那个。铁的东西会比较好塞，还有一个方法就是我那天用这个方法，就橡皮筋卡进去，对对，所以你其实也不用买，因为它其实它的功能其实就是这个功能，就这样而已。然后你如果卡一边卡一次还不够，你就是再卡一次。反正它就是把它卡紧而已啦，因为你买了之后它还是。有机会还是有可能会松掉。对，所以回纹针最简单，其实你不用买，你只要去找我拿个回纹针就好了。对，也可以，就是不用花钱了。我的意思是这样。纸张如果弄好，其实它也可以塞了，它就把它塞紧而已。他就把它塞进，这样比较不好。就是如果有回纹针塞进去是最快，因为那回纹针的大小最适合。你图形画得很漂亮，然后你可以把那个圆画出来。你画在哪里？好，你的在哪里？你外心没有画，对不对？外心，你图形画出来了吗？那外心。外心，外心，你说那个这个，外心是什么？外心是两条圆心线的交点嘛，对不对？这个就是外心嘛，直角、钝角、锐角 ，OK， good， 好，很好。那个，你们可以看一下信中画的图，信中是用我之前教过你们的画法，他在画外心。那他厉害的是厉害，他把对了，他就是黑板上那一个，他把它画在一起，而且他还用颜色来让你们看到，很厉害。他本来是用全部白色的，那他发现白色的他会不清楚，所以他就把它。因为是有人提醒的、啊。它其实是一种动态的图，就是它本来的图是拉开的，然后拉好 ，OK， 我知道他的意思。
但这它本来是这样，它有这么开，所以它一个第一个图是第一个图的三角形在这里，第一个图的三角形在这里，这个要很厉害的你才有办法画这个图啊，因为我觉得它真的不好画呢，因为你要画一次把三个画在一起，而且又要清楚的话是很难的，所以它钝角的时候。来，同学，你要学会欣赏别人怎么画图的。钝角三角形的时候，心在外面，白色是直角，刚好直角的时候，心刚好在上面。再往里面弯，心在里面。他把三种都呈现出来。然后我请信中上来用圆规画给你们看，他可以画出很漂亮的外接圆。哇，好厉害！不要惨叫。我考他最难的。来，信中上来画这个。来，来，同学，麻烦你们全部暂停一下，看信中画。那个立业，头抬起来哦。来，所有人看他画。来，同学暂停。来，没有，你用圆规，他是用圆规画。来，同学，他怎么画圆心线的？你们还记得吗？我让他来协助你们复习。凉啊！来，同学，全部暂停，全部眼睛看那板哦。现在他要画的是，我给个名称 ，A。好，他现在在画 AC 的圆心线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他在画什么吗？等一下，好，他现在要画 A C 的，对，利用已知，已经有 A 跟 C 的点了。哎，不可以讲不应该讲的话哦。好，你来，等一下，他回来，过来，先过来一下，请问一下，他要画圆心线，重点在哪里？立业，看黑板。所有人看黑板，他要画 A 跟 C 的圆心线，重点在哪里？他需要画这么多吗？来，注意看，我要画圆心线，请问一下，他刚刚画这个，然后画这个，当然他可以把圆画出来，这个也可以把圆画出来，可是问题是你画的目的到底为了什么？找圆心线啊。找圆心线，找圆心线的目的是要得到哪里？就是要得到 A 跟 C 的中间点吗？重点是不是在这两个焦点？来，你们还是没有看好这里，看好这里，那个坤伟看好这里，等一下看好这里哦。他这边画了圆，以 A 跟 C 画了圆，然后以这边画了圆，我需要画这样子这么大吗？他的目的在哪里？这两个焦点不是吗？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是不需要画的。关键在他要得到这两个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把它连起来嘛。来，我帮他连起来。要很准。不准了。同学看我这边，你还知道要怎么画这个圆心线吗？知道啊，我差不多是这个圆心线。好，他画出了 AC 圆心线了。再接下来，他为什么会把它拉长呢？因为它拉长。你知道他为什么要把它拉长吗？啊，你等在这里的电吗？你知道他为什么是拉长这里，不是拉长这里吗？因为他要点在这边。来看我这里，俊伟。你都听不懂我在讲什么？俊伟，你都听不懂我在讲什么是不是？你是不是我讲的东西你都听不懂？不然你为什么都不看我这里？你们两个注意我这边。好。阿牛，不要。接下来他在画 A 跟 B 的圆心线。来，你有没有发现他这一次更省略了？这一次更精准了，来，
你有没有发现他的目的在这个交叉，所以他连中间这个也不画了。可以。嗯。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知道。老师看得懂哦，老师都知道你在画什么。所以呢，你有没有发现他没有在画一整个大圆，他修正的速度非常快哦。他只要画这样就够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把它连起来。好。再把它连起来，我帮他连。好，接下来。老师，你开好不要空啊。啊？来，这中间空。怎么了吗？我觉得距离有点多。你说红色的线吗？白色的线。黑跟黑没有。黑那边比较强，黑比较。它那个切过去没有，我觉得没有在中间。白色的线为什么会歪进去？啊，你是说？白色的线是歪的。A 到红线。A 两 B 到红线。好好，我们来量一下。距离那好像没量过。不是啦，我是说。准的。那一条啦。A B 线段。A 到 B 那一条。A 到 B。哎，量它的距离不一样。那好像没量。哎。差不多。为什么会感觉上不太一样？因为它是歪的。歪的会视觉的问题，视觉可是你看哦，你看哦，这个是所以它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视觉的问题，视觉的问题。好，然后把这个拉长，来，同学注意听哦。红色的线是 A 跟 B 的圆心线，对不对？白色的线是 A 跟 C 的圆心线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画得够准的话，注意看哦。既然它是红色 A 跟 B 的圆心线，所以它应该通过 A 就会通过 B， 对不对？差一点，这样算很准的。这一个到这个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一个因为它也在白色线上，所以它也可以通过 C。所以你就可以画一个圆，注意看，你就可以画一个圆，通过 A， 通过 C， 因为它是白色的圆心线。接下来通过 A 也会通过 B， 因为它在红色的圆心线上。所以你画的这个圆就会通过 A、B、C， 所以我才会把这个圆叫做外面接住的圆，叫做外接圆。对这个三角形来讲，叫做外接圆。然后为什么你可以通过它，又通过它，又通过它？因为你在圆心线上，对不对？所以外心有一个很重要的特点，外心有一个很重要的特点，就是半径会相等。这一条、这一条，还有这一条，长度会怎样？一样。长度会一样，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东西。知道在讲什么吗？这是一个直角三角形。请问外心在哪里？告诉我。外心在哪里？我有给你符号，请问 ABC 的外心在哪里？ ABC 这个直角三角形的外心在哪里？ AC 线段。在哪里？ AC 线段。在 AC 的哪里？中间。中间。这个点是它的外心，这个外心会到这里的距离，到这里的距离，到这里的距离都会怎样？因为你可以画一个圆通过 ABC， 也就是说这一条是什么？直径。直角三角形的这一条就是直径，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所以直角三角形的这条就是直径，圆心就在直径的中间，知道我在说什么吗？好，下课。谢谢老师。